什么鬼啊？喂，怎样？傻眼，居然把我发到 IG 跟 TikTok 上。我们昨天不是才讲过吗？我试着把你那部分加进我的报告里，但你根本不在乎。现在好啦，没分数才找我。那边装一副很厉害的样子，其实你就只是用 AI 而已，你到底在拽什么？对啊，我就是用 AI 啊，妈 AI 都比你好，傻眼，气死了。不会帮忙做就算了，还在那边给我逼逼扯扯，根本从头到尾都不需要他。他直接帮我写好了，看到了没有？而且重点是我还可以去编辑它，我想要编辑哪里就编辑哪里。你活该没分数了。